酒楼内依旧灯火通明，蓝忘机静立在3楼的凭栏处，楼下的觥筹声依稀可闻。掌柜亲自端着一碗热腾腾的姜汤上来，在蓝忘机身后恭敬道：“二公子，姜汤好了。”蓝忘机没有动，只吩咐道：“拿进去吧。”掌柜应下，在门上轻轻敲了2下，端着姜汤进了屋。大约半刻钟后出来了，蓝忘机这才回身，看了眼掌柜手中空了的托盘，问：“可喝了？”掌柜的摇头，魏公子一句话也没说。蓝忘机轻轻皱眉：“那衣服可换了？”“换了。”掌柜点头，抬头看了眼蓝忘机，继续道：“公子，魏公子刚刚淋了雨，我让人去请了大夫，只是外头下着雨，估计还得一会儿才能来。”蓝忘机看了眼房门，了一声。掌柜的有些看不太懂，他是蓝家的老人了，也算是看着蓝忘机长大的，对他的性格很清楚。除了蓝启仁和蓝曦臣外，待别人一向是忌惮莫又疏离。蓝忘机刚才已经回府了，突然又回来了，竟还带了个浑身湿透了的魏无羡。之前魏无羡经常在午后过来找蓝忘机，这他是知道的，可最近已是许久不来了。那段时间两人经常在一起，他还以为蓝忘机是对这位活泼爱笑长得又漂亮的魏公子动了心，可后来两人又不见面了。今日不知怎的又把人带了来，还让人住在了自己的房间。他斟酌了一会道：“二公子是否要去江府知会一声？”蓝忘机晚上把人带到自己这里，若不提前打招呼，怕是容易被人误会。蓝忘机想了想，道：“还是等大夫看完问问他吧。”掌柜点头，又道：“我把旁边的雅房收拾了，公子去歇歇。”蓝忘机摇头：“等大夫来我就回府了。”掌柜的不再说话了，看样子蓝忘机对里头那位魏公子只是寻常的关心，并不是喜欢的样子。之前两人相交，想是因为这位公子是蓝大人同窗之子的缘故吧。外面的雨越下越大，出行多有不便。等大夫来的时候，已经快1个时辰后了。掌柜的带着大夫进去给魏无羡诊脉，蓝忘机依旧站在门外没进去。不过片刻，掌柜的先出来了：“公子，魏公子有些发热，人也一直不说话，大夫正在写方子，这是否要派人去江府叫人？这人毕竟是病了，万一有个闪失，不好跟江家交代。”蓝忘机进了门，里间魏无羡闭着眼全躺在床上，脸色有些潮红，呼吸也有些急促。“魏婴！”蓝忘机低低地唤了一声。魏无羡只觉得脑子昏昏沉沉的，人也疲累得紧，耳朵里的嗡嗡声噪的他有些想吐，听到声音睁开了眼，觉得眼前有人影在轻晃，他想抬手让他别晃了，可胳膊软得抬不起来，迷迷糊糊间又睡了过去。无法，蓝忘机只好让掌柜的先去抓方煎药，自己留在这照顾魏无羡。魏无羡迷糊间感觉有一股子苦涩的药汁从自己的嘴里直直地流进了喉咙里，苦得他一阵咳嗽，而后一双温柔的手轻轻地在他后背拍抚，以缓解着咳嗽带来的不适。等清醒过来时，已是深夜，外面的雨已经停了。他睁开眼，看见上方雪白的帐顶，素净雅致，就如同那人身上的白衣。他兀自出着神，没听见自外间传来的脚步声。蓝忘机进来，发现床上的人姿势没变，可眼睛却睁开了，醒了。听见声音，魏无羡回了神，看见蓝忘机有些惊讶：“蓝湛，你没回去？”他说话的声音有些暗哑。蓝忘机从桌上的小炉里倒了一杯温水拿过来：“你发烧了，发烧了？”魏无羡有些发愣，难怪觉得身上又酸又软的。他坐起身，接过递来的水杯，温热的水划过喉咙，缓解了嗓子的干痛。“谢谢呀，又麻烦你了。”蓝忘机没说话，过了会儿才道：“可要回府？”魏无羡捏着被子的手一紧，垂下眼睫，半晌没有言语。见他这样，蓝忘机便确定他冒雨夜行是因为江家，在心里叹了口气，道：“若我能不能在这待一晚？”魏无羡抢了话，说完又着急补了一句：“你放心，我不会乱说的，对你不会有任何影响。”蓝忘机道：“无妨，那你休息，我先走了。”蓝湛魏无羡紧紧地握着杯子，喉结动了动：“蓝湛，
你能不能陪我说会儿话？魏无羡一直低着头，他怕蓝忘机会拒绝，这可能是两人最后一次见面了。于夫人把他的庚帖送到了温巢那里，虽说并不能代表他就一定得嫁过去，但温家在京中的势力不小，恐怕温巢不会轻易放过他。虽然他还是接受不了昨天听到的那些话，可江丰年对他这些年的教养和疼爱不是假的，他不想给江府惹麻烦，也不想因为自己在惹得江丰年跟于子渊争吵。现在除了离开京城，他也想不到别的办法了。魏无羡的情绪有些低落，蓝忘机看了一眼，虽没有说话，却在桌边的椅子上坐了下来。蓝湛，你有没有喜欢的人？魏无羡的声音轻轻的，若不是外间的雨停了，房间又太过安静，蓝忘机几乎要听不见，没有嗓音一贯的漠然。你以后会不会听从长辈的安排成亲？蓝忘机本想说不知，突然想起来，蓝曦臣自南边回来那日，蓝启仁对两人说的那些话，当时他虽没有像蓝曦臣一样给出明确的应答，但也知道这些事估计避免不了，且他也不愿让叔父生气，于是答道：会吧。魏无羡点点头，蓝忘机出身世家，家里肯定会为他择一门当户的姻缘，反正不管是谁，也不会是他。他将手里已经捂热的杯子放到了一旁的矮几上，重新躺了下来，换了话题。不一会儿，说话的声音就越来越小了。蓝忘机抬眼看去，发现他已经睡着了，于是吹了灯，起身出了门。等到关门声响起，本来应该已经睡熟的人，却在黑夜里睁开了眼睛。黑暗中，魏无羡的嘴唇动了动，无声地说了句再见。蓝湛，天边已经泛起了白，江府一直没能安生下来，江丰年几乎一夜未合眼，魏无羡就那样跑出去，身上肯定都湿透了。他派了好些人出去找，却都没有消息。他疲累地捏了捏眉心。快到早饭的时辰，江丰年身边的进士终于回来了。他进了门，在江丰年耳边低声道：大人，魏公子的确在云深不知处，天刚亮的时候出来的，刚刚回府。江丰年暗暗松了口气，只是低垂着眼，不知在想什么，可看见了蓝二公子。不曾那进士摇头，不过是云深不处的掌柜亲自把公子送出来的，还派了车。江丰年点点头，站起身去了魏无羡的院子。昨晚到处也找不到人，他也只是抱着万一的态度，让人守在了云深不知处外。没想到魏无羡竟真的在那里。也许那件事情还有别的解决办法。魏无羡刚回来，一时不知该怎么去面对江城，面对江丰年，更不敢因为庚帖的事去找于子渊。可就算走，也得跟江丰年说一声。他站起身，决定去前院找江丰年。谁知刚出了房门，就见江丰年来了。江叔叔，魏无羡恭恭敬敬地唤了一声，可能是因为葬祀的事，他语气里没了往日那种亲昵。江丰年也听出来的，心中无奈叹息：阿英，我有话跟你说。魏无羡点头，侧身把江丰年让进了屋。两人在桌边坐下，江丰年发现魏无羡身上的衣服并不是昨日的那一套，衣料上乘颜色却很淡雅，很有那人的风格，心里便更确定了一分，昨晚可淋了雨，